好的，主播，记者现在位置呢在宜兰的外澳，透过现场可以带您看到，其实这边的天气呢还算是不错的，蓝天都有出来，但是其实是时雨时晴的状态，可能一下子就会云都会飘过来，然后开始下起大雨，那过了大概十分钟左右呢又会再出太阳。那这边现在风的感觉呢其实也没有出到非常的强，是徐徐的微风的感觉。至于海象的部分呢，其实海浪就是比较大的状态，我们可以透过画面来带您看到，所以其实呢这边海滩的外围都已经是围上了黄色的封锁线，那禁止民众还有游客来进入到这个地方。同时在海滩的入口的部分呢，其实也是插上了红色的旗子，上面写的是禁止游泳，就是要禁止这个游客呢可以到，禁止游客到这个水域里面，代表说这个水域现在是非常危险的状态，也提醒民众说水域是关闭的，不能下水。那我们也看到了，其实今天海边呢几乎是都没有人的状态，只有非常少的民众在岸上会稍微来看一下海的状况。那我们先来听一看民众的说法。就只是来看看浪况而已。为什么会想说来看一下浪况？因为今天浪就比较大，今天浪大很多，然后就比较特别一点。就想要看一下了，所以没有想说你一定要来冲浪或者什么。没有没有，太危险了。我们一开始会先跟他们劝导，如果他们不听的话，我们会开立劝导单，就会有罚款这样。罚款大概是在多少？五万元到十五万元。我们现在是，机动巡逻状态。就是每个地方都会去看。好，刚刚我们也有听到海巡人员的说明哦，现在呢会先会用这个机动的方式到各个地方、各个海滩上来进行巡逻。那因为目前宜兰县政府是因应台风来发布了二级开设，因此会加强来巡查，确认有没有民众违规，以免发生意外。那另外呢，我们其实也有到了宜兰的乌石渔港，看到船只都是用绳索来固定住，以及船只和船只之间呢，其实也是停靠的蛮接近的，就是怕风雨比较大的时候会有意外发生。那以上就是在宜兰现场最新的状况，把镜头交还给主播。好，谢谢逸婷跟柯信智带来的宜兰现场最新情况。